给你，给你搭火车的票，进站喽。好，拿起来，拿起来，爸爸也要。走，我们去搭火车了，去楼上。好，用走的哦，不要坐电梯。走楼梯啊，楼梯那么简单的事情，你可以的。我的楼梯直接滑过车门。哦。前面有全家，你要去逛逛吗？别。你这个好多运动是好事。你有想要吃东西吗？喝东西就好了吗？好吧。上去上去，我在学校的一直喝水。是哦，慢慢走。这个是为什么？这个有黄色啊？为什么这个有黄色？那个黄色是警戒线，就是那里比较危险，你的脚啊或者是你的东西不要卡在那边，不然很容易捡进去。你待会可以观察哦，待会这个电扶梯呢，好，手扶梯它到顶端的时候还会变平的，它会变形，所以如果东西放在那边，很容易夹到。好，小心仔细看哦。有看到了吗？有看到吗？看到吗？所以那里会不危险？那里会夹东西啊，对不对？如果手放进去呢？啊？爸爸，这么看一下，爸爸帮我拿一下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很危险。所以黄色的东西就是叫你要注意安全。好了，哇，看到火车了。哦，火车要走了，火车要走了，跟火车拜拜。对，车上乘客应该都有看到你跟他拜拜了。确定。三乡开走了。啊？对啊。